第三节，禅宗的传承。传承的问题牵涉到开悟印证的问题，双方必须都是以悟者，才有传承的问题，所以称之为以心传心，否则便只是表象的师徒关系，不是禅宗真正的传承。而开悟与否，又是为证乃知的，未悟的人不变，也不能越俎代庖来为他们认定。所以判定传承的标准，原则上是以其传法师父或传承和尚的认可为准。但是禅师们所用的语言文字非常灵活，是否为印可的表示，必须谨慎的判断，否则还是会有出入。我们可以看到，若干史传所列的法寺，并没有印可的文献证明。但是如果史传编纂的年代和事件发生的年代很近，有可能是根据口传和大众已知的事实而做认定，所以除非有反证，也不能就此予以否定。有时候从语录上看，已经有印可的明白表示，却没有被列入法寺。例如本书第七章所列的黄元寿、郭仲康和陈敦等人，都是经过宗稿明白印可的士大夫，却没有被史传列为宗稿的法寺。有时候传法师父也有看走眼的，例如被马祖道义禅师用一句梅字熟也印证的明州大梅山法常禅师，言观齐安禅师便对他很不以为然。景德传登录记载，僧问大梅，如何是西来意？大梅云，西来无意。诗文乃云，一个棺材，两个死尸。玄沙云，言观是作家，言观齐安是从西来无意这句话看出大梅法常并没有开悟，问答的双方都被一个公案困死了，所以说一个棺材，两个死尸。玄沙师被听了，也肯定言观齐安，称赞言观齐安是作家。作家意思是真悟而能够创作公案的人，意为禅门中的行家。换句话说，玄沙师辈也认为大梅法常没有悟。开悟的禅师会以自己的正量直接检视另一个人的悟与未悟，他们不会迷信别人的印证。另一个案例是福碑和尚，他也是马祖道一的弟子，传法正宗记、五灯会员等史传将他列为马祖道一的法寺，应该是曾得到印可的，可是他却遭到灵行婆的检点。福碑和尚有灵行婆来礼拜师，师与坐吃茶，行婆乃问云，尽力道不得的句，还吩咐阿谁？师云，福碑无胜语。婆云，某甲不那么道。师遂举前语问婆，婆连手哭云，苍天，中间更有冤苦。师无语。婆云，语不知偏正，理不识导邪，为人即获生也，后有僧举似南拳。南拳云，苦哉福悲，被老婆催折。灵行婆从福悲的答话和应对看出他不是真悟。语不知偏正，理不识导邪，为人即获生也，是责备福碑搞不清言语中的机关，又无法分辨正确和错误的佛法，这样子也敢出来教人禅法，难免会招惹不敬说法的罪过。后来马祖道一的另一弟子南拳普愿禅师也肯定灵行婆。由这些案例的出现，可以知道目前记载在史传的禅宗法脉传承有一部分是来自错误的印证，只是目前还没有人做全面的筛选。在慧能以前，用衣钵当作传承的信物，自慧能以下不再传衣钵，而是以禅师对弟子的印证作为传承的表征。虽然有少数人依据经教语录公案自行参究而悟道，但这些人大多会寻找一位已悟的禅师为他印证，而以这位为他印证的禅师为老师，自己便成为这位禅师的法寺。最有名的例子
是永嘉玄觉禅师以印证他的慧能为老师，其事迹见于六祖大师法宝坛经。永嘉玄觉禅师因看维摩经发明心地，偶师弟子玄策相访，与其聚谈，出言暗合诸祖。策云：仁者得法师谁？曰：我听方等经论各有师承，后于维摩经悟佛心宗，未有证明者，愿仁者为我证据。策云：我言清曹溪有六祖大师，绝遂同策来参，绕师三匝，振膝而立，曰：生死事大，无常迅速。师曰：何不提取无生，了无素乎？曰：体即无生，了本无素。师曰：如是，如是。玄觉方具威仪礼拜，须臾告辞。师曰：反太素乎？曰：本自非动，岂有素耶？师曰：谁知非动？曰：仁者自生分别。师曰：汝甚得无生之意？曰：无生岂有意耶？师曰：无意谁当分别？曰：分别亦非意。师曰：善哉，稍留一宿。时谓一宿绝，后著正道歌，盛行于世。景德传登录即依此故事将玄觉列为慧能大师法寺。次参自悟的修行人当中，也有若干零星的个案，并没有由任何人为他印证，以致没有办法将他们归属到任何一个传承。如景德传登录所谓的禅门达者，虽不出世，有名于史者，包括寒山、石德、布袋和尚等人，都没有明显的传承。禅门的印可是很重大的事，印可下去之后，名闻利养随之而来。如果竺法和尚拿这个来做人情，是可以皆大欢喜的。在宗稿的时代，错误的印证已经很普遍。他批评说，世间工巧技艺，若无误处，尚不得其妙，况欲脱生死而只以口头说净，便要收杀。大肆埋头向东走，欲取西边物，转求转远，转急转迟，此被名为可怜悯者。教中谓之谤大般若，断佛会命人，千佛出世，不通忏悔。虽是善因，反招恶果。宁以此身碎如微尘，终不以佛法当人情。绝要敌生死，须是打破这七统使得。切记被邪师顺摩勒将冬瓜印子印定，便为我千了百当。如此之辈，如倒麻竹苇。例如有一位无着妙总道人参访诸方尊宿，都得到印可，偏偏自己总觉得不对，到宗稿这里才得到真实的证悟。常州许宅有个无着道人，法名妙总，30岁便打应修行，便见诸方尊宿皆猛印可，然渠真实为生死苦故，要真实理会本命元辰下落去处，特来山中度下。一日因老僧生坐，举要山和尚出餐石头，是时生坐才在提思，无着于言下忽然醒悟。宗稿再三强调，一个人所悟的内容必须可以敌得生死。他说，平生做许多知乎者也，腊月30日将哪一句敌他生死？须是知得生来死去处分晓使得，若不知即是愚人。如果禅宗的开悟在解脱道的果位只有出果，是否可以敌得生死呢？于伽师弟论说，若欲留果即亦来果，尔时我爱亦复现行。然此欲留即亦来果，于此我爱由智慧力烁烁推求，智而不着。由壮丈夫与雷烈者共相角力，能制服之。当知此中道理一耳。欲留果即指出果人，亦来果为二果人。这两种人都还没有断贪嗔，所以临命终时我爱会现行。但是这两种人都已经断三缚结，以这种智慧力的缘故，
他们可以制服我爱，不受我爱的牵制。以这个道理，说出果以上的修行人皆可以敌得生死。真正的大禅师是不随便印证别人的。以宗杲为例，他出来住山弘法以后，坐下的徒众往往在千人以上。三十几年下来，曾在坐下闻法者估计至少在3万人以上，而经他印证的弟子不过七八十人。换算成比率，得到宗杲印证的人不到1/1000，可见其困难。宗杲被克勤指定为下一代主法和尚时，曾经发誓，宁以此身带众生受地狱苦，终不以佛法当人情。禅宗的规矩是只有主法和尚和主法和尚指定的继承人才能为人印证。所以我们看到，在克勤去世以前，宗杲已经在传授禅法，并且为人印证。但是宗杲的弟子道谦帮助秦国太夫人技法真开悟之后，仍得由宗杲为技法真印证。宗杲所谓的不以佛法当人情，意思是说，以不符合事实的印证来当作人情的酬庸，他是绝对不会做的。以全南几世江安常来说，他在全南创安请宗杲住持说法，出钱出力，不少人在那边开悟，偏偏他就是悟不了。要是出钱出力就可以得到特别传授和印证，那就是拿佛法来做人情了，但宗杲并没有这么做。其他如孝宗皇帝、丞相汤思退，宗杲也没有因为他们的身份就给予特别的待遇。反过来说，人家悟了，主法和尚却故意否定他，不给予印证，也是不可以的。宗杲说，若尔时有误处，施家固言不是，一朝因果不小。宗杲印证的人当中，有若干人和宗杲的因缘并不深，甚至张九成、黄元寿、郭仲堪等人在被印证时和宗杲只是初识而已。如果说开悟没有客观标准，印证的人偶尔放水做人情，或者故意不给予印证，就不是那么严重的事了。但从宗杲印证的严谨，即知开悟是有客观标准的。